岁，住在菜市场的另一边，街口对面卖蛤蜊的阿姨和炸鸡翅的叔叔天天都醉。爸爸那年33，也忘记妈妈发福了没。妹妹那时候也好可爱，谁知道长大后会这么 man。我妹也要来，最 man 那个就是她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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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的家卖很多种面，还有限量在特别季节。爸爸骑着他的小武士，穿梭在三重小巷子里面。妈妈妹妹就在后面，这可是名不虚传的4天。爸爸骑着他的小武士，我就站在龙头的中间。这是一个平凡的画面，偶尔出现在你的身边。时常杂乱的午夜是我们的天。有一天这世界会改变，唯一不变在我心里面。爸爸骑着他的小武士，我就站在龙头的中间。爸爸骑着他的小武士，载满我心中的安全。